要测试说他这个历经过生长痛之后长到这么高的一个身材，那他有别人所没有的一个先天的条件，那是不是有确实达到这个该有的一个效果？那是不是都能有发挥到上天赋予他的一个天赋哦？所以我们现在要测试他的一个，包括他的一个骨关节，包括他的膝盖等等之类的。你的那个肘足哈，稍微往前这样子，对，伸直，蹲下来，对，蹲下来，再蹲下来，再蹲下来，对，好，站起来，再5次，做5次。最后一次，好，反过来哈。他说你的那个腿的一个肌肉还算不错，筋力练得还不错。他说他的一个肘足的一个骨关节跟这个内转肌这个部分比他想象的还要这个壮一点啊，还要有力。你是投手吗？你是投手吗？野手野手ですよね。野手。ピッチャーじゃないですよ。野手。どこやってる？你在哪个位置的？ ファースト。ファースト。でしたらバッティングステップ。好，他现在讲说你这样的一个身材，在这个跨步的时候，打击跨步的时候。ずっと行った時に多分今の左の股関節の可動域のなさと左の膝周りの弱さというのは多分早い。他说呢，刚刚测这样子的一个体能哦，那可能你在打击的时候，在做转身，然后要击球的瞬间，可能你前脚变得不是有点弯的，是已经前脚很早就开了。对，他认为的，他认为。彼のバッティングを見てなく、私のイメージだけで、今の動きだけで、彼のバッティングスタイルを評価するのは失礼な話だけども、なんとなく彼のバッティングフォームがイメージとして浮かんできます。好，那这个只是他根据刚刚帮你做这个测试，好，然后来想象他自己根据你刚刚的一个测试的一个结果来想象你的打击姿势应该是刚刚他提到的那个样子。那或许不是也不一定，但是他纯粹就是根据你的一个刚刚做的这个体能的一个测验，自己去想象的一个结果。好，那等一下我们有打击练习的时间呢，再请他练一下打击，让大家看一下，跟他想象的是不是一样。OK， 谢谢。投手哪一个？你是投手嘛？对不对？你是右投还是左投？右。さっきと一緒ですか？跟刚刚一样，然后往前站一点点。你的肘足，先从你的肘足开始。对。用你的左手，用左手打。用左手打。大家觉得他膝盖弯曲的状况怎么样？好，接下来换脚，然后把它放回去。凯奇的爪哈。好，你们觉得他的平衡感怎么样？他的膝盖怎么样？跟他刚刚做的那个一样，你也做一次。
次。你拿，对对，只是支撑你哦，不是用力握，支撑一下，当做支撑一下。好，换过来，换方向。他说：“刚刚看完这个同学的动作，你们应该大概可以知道他哪一边的骨关节好的一个协调性比较不是那么好，大概应该有看得出来哈。”那男生哦，男生就是会随着你的一个成长，你的一个关节的肌肉其实会慢慢的变齐全，会长齐。那当然，随着如果你有从事一些运动的话，你的肌肉，包括你的肌肉都会逐渐的变得比较壮、比较结实。それを支えながら、いろんな手を足を使いながら、ボディバランスを使ってパフォーマンスをするというスポーツが、総合的な動きをプロデュースして動くスポーツが野球です。那整个将你身体所有的一个平衡，好，全部都必须要做好，包括整个一个支撑，你需要用手部的动作，用脚的动作，整体全部的身体都会用到的一个运动，大概就是棒球。だからこそ自分の体を支えてみたり、押してみたり、引いてみたりするという筋肉と、そしてそのパフォーマンスのためにこの母子球というものは大切。所以呢，你必须去了解，就是说如何支撑你的一个身体，还有呢，如何在你在跟别人做一个所谓的一个比赛的一个表演的时候，所有支撑你身体所有动作的一个力量的来源，主要就是在这个拇指球上面。皆さんが目を開けて二足歩行で立ってる時間は人様々だと思うんですけども、寝てたり座ってる以外はほとんど立ってますが、その立ってる中でも今の母子球に体重がかかり、母子球に体重がかかり、そして広背筋に体重がかかって、広背筋に、負担がかかっているということを意識して歩いたり、二足歩行で他说呢，其实我们人在一天24小时里面，除了睡觉跟你现在坐下来之外，其他的时间几乎都是站着的或者在走路。那你这个站着也好，走路也好，其实你的一个力量来源跟支撑你身体的最重要的来源就是这个拇指球。这个拇指球，好，他说你们大家可以想象，你走路的时候是用什么样的一个姿势在走路？那是什么样的部位在支撑着你的一个身体的力量来源？加齢とともに立ってて背筋はしなくても強くなってるんだけども、腹筋だけは意識をして鍛えておかないと、座ってる姿がだんだん背もたれにこう。他说呢，如果我们不管是走路也好，坐着也好，你都没有想到说，其实你都是靠拇指球在支撑，还有你的背肌。好，如果你都没有注意到说，其实有这两个地方，那也没有去运用到它的话，可能坐着你渐渐的就会整个人是变得瘫在这个椅子上这样的一个状况。好。腹筋と背筋と普段から意識をして鍛えている人は、会議に出ても背もたれにしたりとか、逆にこの方が楽だと。那事实上呢，如果有常常意识到，就是说我们在做任何的过程当中，包括走路等等，都有运用到腹肌跟背肌的人哦，即便你回到家的时候，与其你这样子瘫在沙发上，跟这样子坐姿比较起来，其实你会发现这样的一个坐姿对你来说反而是比较舒服的，好，而且可以让你一直维持一个很好的一个姿态。那如果呢，你没有保持像刚刚那个姿势，在家里就是每天可能就是一直瘫在沙发上面，然后看电视啊或者看等等之类，那长久的时间下来，对你的一个内部的器官的一个循环就会造成非常不好的一个影响。腰痛の一つの原因は腹筋と背筋の
姿勢で普段の生活を行うことによって内臓の働きが鈍くなって腰痛になるということもある。腰痛には2つの要因がある。那一般来讲会造成腰痛有2个原因，一个呢就是说你的腹肌跟背肌的一个平衡不一样了，没有达到一个平衡的状态。那再来就是因为你的长时间姿势都不良，造成你的一个内部器官的一个等于说是一个循环跟运作是变慢了，等于说是变迟钝了。变迟钝的情况之下呢，它就渐渐的影响到你这个腰部，那就会造成你的腰痛的一个主要的2个原因。母子球の話に戻りましょう。母子球、特に男子の場合は便器の前で小便を用を足すときに必ずこういうこの字型になるんですね。那现在再回到母子球的问题就是说男生一般在上厕所的时候，大概就是通常都是以这样的一个姿势站在这个小便斗的前面。それはなぜか、すでに骨盤がそういうふうに開いてる。那这个呢是为什么要这样子？因为这个就是为了让你的这个骨关节这个板这一块骨的一个板呢是可以稍微往外打开。他说应该大家双脚都是脚掌都是往外开，没有人是往内收的内八的一个姿势在上厕所的。絶えずこういう状態を保ちながら、そして母子球に力が入ってる。で、そう立ってる。そしてそう用を足してるというね。そういう状態をずっと日々当たり前のようにやっていくことがね、大切です。那就是呢，意识说你的双脚是这样子围开，然后呢一直维持这样的一个姿势，然后让你的这个拇指球用力，让自己养成这样的一个习惯。你会认为其实你从小到大上厕所都这样的动作，你认为是理所当然，可是事实上那个都是你的拇指球在发挥作用，在支撑着你的身体。でこの状態で少しハーフスクワットをしていくんですね。ハーフスクワット。那你以这样的一个姿态呢，大概以这个半坐半蹲的一个状态。でそういうふうにしてこの太ももの前の大腿四頭筋ということを鍛えながら母子球を使ってバッティング。好，那打击的理论呢，也是你以这样慢慢的一个练习习惯这样的一个动作之后呢，那把这个由这个拇指球呢来带动你的力量，再做一个很棒的一个转身。で私の場合右バッターですから力を向こうに押していくわけです。那他是因为右打者，所以他的力量是必须往左边这个方向带出去的。だから右足を閉じる。所以呢，他用他的一个右脚呢，把这个右脚维持这样子一个稳定的一个姿势，停留在这个地方。で左足をやや開く。こんな感じですね。こんな感じで左足を少し。好，那他的一个呢，左膝，好，左膝是稍微往前的，好，斜往前。好，这是打击的时候的一个姿势。でこれがかかとに行けばこれがピッチャーのスタイルですね。那这样子就是呢，你的一个脚，好，脚的方向当然是往这个投手的一个方向，前脚。どんなボールが来るかわからないからつま先で。那因为你不知道球来的时候是从内角进来还是从外角出去，不知道。但是你要随时让你的一个指尖往前的一个方向，而且是用你指尖的这个力量。那这个脚尖的所谓的一个脚尖的力量，就是提到的就是拇指球的力量。好，那刚刚讲的是打者，那投手的话呢？投手当然他的第一个动作下去，他不是用脚尖，是用什么？是用脚跟这个地方。今こういう状態と私が取ったのとお試合します。那他现在呢，就是请他稍微做半蹲的动作。双脚张开。好，用右。那因为他要示范这个动作哈，所以他就是不好意思，他说他是屁股对着你们哈。好，你们2个互推。好，互推。好，就像刚刚提到的，就是说投手跟打者的力量同时碰在一起的。好，推他，你推他，你推他。脚张开，对，然后推。
推他，尽量推他。僕よりも身長があって力があるのに押し切れない。他说，即便你的身高比他高，你也比他年轻，应该比他有力，可是你还是推不倒他，对不对？皆さんなぜかわかりますか？你们知道这个是为什么吗？他嘛，对不对？三村さんの武士教が力を入れましただから。彼の方は開いてるんで、右足の方で押しても力が分散してしまう。因为他的脚是打开的，他的脚是打开，那打开的情况之下呢，其实你的力量就会往两边跑，就会分散掉了，就没有办法集中。私はもうすでに力を出す方向に右足を向けてる。好，那他因为为了要出力的关系呢，所以他的脚呢是没有打开的，一直是往着前面的一个方向。好，只有一脚是往前面的方向。その中でなおかつ押し切るというものを意識してるから、彼に負けないだけの押しができる。好，所以他一直注意到说他自己一定要充分去运用拇指球的一个力量，所以即便他的一个先天条件可能不如他，但是在整个一个对决的过程当中，他是完全没有办法扳倒他的。こんな練習をしてもいいでしょう。もう一回やってください。那你在做刚刚那个动作，他说这样子，现在教另外一种训练的一个方式。キーパーパワースポット。はい、ロープ。そう、この右腕は力を出すんですから、体から離れちゃいけない。你的手呢，因为要让你的力量呢可以完整的这个比较集中出去，所以呢，你的手不能离开你的身体，是要在你的身体的附近的。この手のひらは上向かない。哦，而且不能往后，是要平的，这样子平的、直的啊。でもうちょっと細かく言いますと、この手のひらの中で一番この力が集約できる手のひらのところは。然后现在呢，其实他在提到说，其实在整个一个手掌的过程当中，你力量呢最容易集中、最能够发挥出去的，其实是这一块。そこにこのグリップエンドを押し当てて。好，那你就是对这一块，好这一块，然后呢，就是用球棒顶端这个部分，好。好，那你不要用你的头不要动哦，好，头不要动。好，用你的脚，就是直接用你的脚的力量去推就好。好，其他的部分头也不要动，好。